我就一直有一个疑惑，按照我极致性价比的标准来看，我一直觉得零嵌冰箱它就是个智商税。功能基本相同的两款冰箱，零嵌冰箱的价格要是非零嵌冰箱的价格将近2倍还要多，就为啥还要那么多人非要去买一个零嵌冰箱？咱们买冰箱首先不应该考虑的是它的功能全不全，好不好用吗？为啥非要像买乐高一样，一定要买一个严丝合缝的能够放在那儿的冰箱呢？除了好看，其他的全是缺点。缺点也就缺点吧，零嵌冰箱你要是没有溢价，我觉得也还是可以接受的。就拿我一直特别推荐的这个美的508来说吧，双系统双循环，能够避免冷藏和冷冻之间不窜味儿，然后又还搭载了美的家最牛逼的 PST 加主动净味技术，又能够主动净化冷藏室当中的异味和细菌等。如果你从实用的角度上来看呢，它的功能在实用这方面已经是完全点满了。但是美的今年新出了一款就是美的508的零嵌版本，美的550也是双系统双循环，然后加上了 PST 加净味唯一不同的就是它可以平嵌入橱柜，那它价格要多少呢？要9200元左右。大家是不是觉得非常非常的贵？但是如果你把这个标准就定义成零嵌，一定要双系统双循环，还要有搭载最好的净味技术，你再去挑选冰箱，你就会发现没有一款冰箱它的价格呢在万元以下，甚至来说这款美的新出的550机皇冰箱也具有了性价比。像是卡萨帝的550或者卡萨帝的551价格都要1万往上了。它们的厚度实际上是达不到当前零嵌的标准，它们的厚度呢是677毫米，没有办法实现完美平嵌这种60厘米橱柜的。我就一直不能够理解这种为了美观而牺牲功能的这种做法。明明3000多你就可以买到美的508，或者说今年新出的这个荣升526性价比也是很高也是双系统双循环，然后是法式4门的这种结构，然后也搭载了荣升家最好的这种 ITP 主动净味技术。这两者加到一起它就能够保证冷藏和冷冻室不窜味之后呢，然后冷藏室之间的味道呢还有一定消除作用。明明是花不到4000块钱，基本上就已经达到当前功能上了的一个天花板了，就为什么还一定要加4、5千块钱，然后就为了实现这么零嵌这么一个功能呢？甚至说如果你今年不要求它一定是要最好的净味技术被动离子净味你也可以接受的话，在今年这个国家补贴的加持下，像去年我比较推荐的海信525荣升452荣升501以及荣升509这些冰箱，它的价格都已经2开头了，只要2000多块钱就能够买到一款非常不错的双系统双循环的冰箱了。相反如果你一定要选择零嵌冰箱的话，在3到4千元这个大家都能够接受的冰箱这么一个价位段来说这基本上挑不到一款双系统的冰箱的，因为它因为体积的限制完全做不到如果要想让它做到的话，那就是万元以上了。所以说如果你一定非要零嵌冰箱的话，那么你在3到4千元这个价位段那么你买零嵌冰箱就一定要挑一款有主动净味技术的冰箱因为没有双系统之后冷藏和冷冻室是难免进行会窜味的，那么就需要它冷藏室呢有比较好的净味技术来减少这种窜味的影响。这里边比较推荐的有3款分别是统帅的501、海尔的475和美的的458统帅的501呢价格是最低的，它的好价叠加国补之后呢大概是只要3600左右，它实际上是海尔500的一个换皮版本，但是呢它是这3款里边厚度最厚的是622毫米实际上也是没有办法满足600毫米平嵌这么一个需求。它搭载的主动净味技术呢就是海尔家的 EPP 超净能够一定程度上来弥补这种没有双系统带来的窜味问题吧。然后再稍微贵一点的就是美的的458，它搭载的是美的家最好的 PST 加净味技术它的价格呢是差不多叠加国补之后要3800左右。然后最贵的呢是海尔的475，虽然它是最贵的，但是呢它相较于其他2款来说，它搭载了海尔家最好的这个全空间保鲜技术也就是说它的控温能力是比较强的，是比较精准的，然后还搭载有海尔的 EPP 超净。如果大家一定要选零嵌冰箱的话，可以看一下这3款，因为在这个3到4千这个价位段其他的款式它不光没有双系统，甚至它连主动净味技术都没有。
如果说你买回家使用起来，一定会出现比较严重的串味问题啊。这几款呢有主动静味技术，一定程度上能够稍微减轻一点影响。零件冰箱这里边还有一个比较 bug 的存在啊，就是 TCL 的451 Pro 也是今年新发布的啊，它的厚度呢只有580毫米，但是它搭载了双系统3循环，而且搭载有 TCL 家的主动静味技术，就是多点离子杀菌。而且它的价格叠加国补之后啊，只有3000不到，确实是非常非常的惊人啊。但是大家也不要直接去无脑冲，因为这么牛逼的价格一定是有其他方面的缩水的啊。目前看到的比较多的反馈呢，就是它内部的塑料以及玻璃的做工呢都是比较差的，甚至它那个玻璃板放上重物之后都容易被压弯。如果大家是比较追求质感的话，可能 TCL 就要跟美菱划入同一档了。大家选择的时候一定要慎重。所以说总结一下来说啊，我最为推荐的还是非零件冰箱啊，特别是这个荣升的526和美的的508，从功能上来说达到了当前冰箱的一个天花板的这么一个技术了。但唯一的缺点呢，就是不能够零嵌啊。如果给我4000块钱让我选，我依旧会选择非零嵌。屏幕前的兄弟们是会选择满配的非零嵌呢，还是选择缩水的零嵌呢？可以在评论和弹幕区交流。然后本期我推荐的所有非零件和零件的冰箱的性价比型号，我也都做成了表格，还是老规矩放在了简介当中，大家可以查看。以上所有说的价格呢，基本上都是活动加国补的价格。如果大家有蹲活动一起蹲活动的需求呢，也可以加我的粉丝群。然后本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再见。